趟。怎么是你？怎么了？我不能来吗？跟踪我？我跟踪你干嘛？大年三十，那你来这儿干嘛？他们在外环外。哎，哥几个，大过年的都没开门，就这家开着呢啊！但是氛围挺好，来来来，先喝一个，咱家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哎，来来来，玩游戏，玩游戏，来这个，喂，你在哪呢？行行，你说，对不起啊，来来来。人在江湖飘啊，人在不挨刀啊，一刀砍死你呀，三刀砍死你呀，得，我输了，我输了。哎呀，下一个干嘛去？哎，干嘛去啊？啊，向远。你的花。冯俊，他怎么没有？谁呀？谁呀？你们怎么在一起？手机为什么关机？那你呢？不是说在家陪爷爷吗？跟他来这种地方。你不也在酒吧吗？不接电话又不回消息，凭什么输？哎呦，妹妹，找人呢，喝喝点呗，一块喝点。放开。哎。走什么呀？一块喝点呗！放开我！哎哎哎，我等你了是不是，妹妹？哎，我说了放开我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啊？谁呀？别给脸不要脸，听见没有？小麦躲开！干嘛呀？我的鸟啊！想怎么着？哥？谁哥？哎，那是我哥，向家的。酒也没少喝啊，我不在的时候过得挺潇洒的。冯俊有心了，花也挺好看的。能不好看吗？那是专门为某人精心挑选，还要亲自送到家门口的除夕夜 surprise。可惜啊，该碰到的没碰到，不该碰到的出现了。你去我家了？我今天要是不跟风俊来这儿，是不是就看不到你了？嗯？啊！躲什么？你小心点，这台阶啊！向远，向远，向远！哎，兄弟，你看见我妹妹？不知道啊，肯定不在这儿。我要跟我哥回去。我问你躲什么？当跨越过星空的这会在久别后的相遇，眼中仍是熟悉的你。It's beautiful love， 我凝视着遥远的新年快乐。
新年快乐。慢慢靠近你的呼吸。怎么啦？心情不好？我爸太早了牺牲。哎，小杨哥，哎，那个我给你叫车了，车已经到门口了。你妹已经走了，你们俩赶紧回去吧。不是我妹走了啊，那刚刚搂着你男的呢，也回去了，并且我亲眼看见俩人分开走的啊。大过年的车不好叫，别让人多等。行，那谢谢了啊，不送啊，好，走了啊，拜拜啊。哎啊，那你咋不走啊？我等代驾呢。哦，行，走啊，好嘞。新年快乐啊！哎，新年快乐，过年好啊！好嘞，拜年，小心啊！答应我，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都不瞒着我。过星空的距离，交汇在久别后的相遇，眼中仍是熟悉的你。It's beautiful love， 我凝视着遥远的天际，慢慢靠近你的呼吸，突然重逢那些记忆。要不然我们找个时间就什么时间啊？凌晨吧，我希望这个日子能准时一些。5月30我们在一起半年。好，是做倒计时的。想听实话吗？我高考都没这么紧张。自从高考之后，很久没有这种倒计时的提交上阵的感觉了。哎，你们俩人要再不出来，校园的哥可又要杀回来了啊！你还有多少事是我不知道的？先回去吧，回去之后再告诉你。